准备一个养不好鱼的空缸，在缸的底部打上发泡胶，放入格子板防止石头划伤缸底，随便摆上几块提前准备好的松皮石，把缸分成几部分，把缸转到背面，在缝隙底部塞入生化棉，用发泡胶堵住缝隙并固定石头，放入水泵堵住大的出水口，倒入青石做出水位，放入提前泡好的干水台，找个东西把水台按紧，把缸转到正面，倒入提前准备好的吃鱼土，放一个雾化仓，用两块石头挡住雾化仓，再随便找几块小石头做出悬崖的感觉，加入木粉，用骨架胶把所有石头固定在一起，打上发泡胶做出河道，在发泡胶没干时撒上碎石子，用骨架胶固定碎石子防止滑落，放一颗迷你椰子，再放一颗文竹，加入吃鱼土盖住植物根部，用纯净水把吃鱼土全部喷湿，放入准备好的雾化器，出水口接上三通放进雾化仓，找一个生化棉盖住雾化仓，用短绒苔藓盖住所有吃鱼土和雾化仓顶部，用纯净水把苔藓全部喷透，在缸底倒入吸流沙，加入准备好的纯净水，放上两个自己喜欢的小摆件，再倒上几条可爱的小鱼，完成。